谈的中立跟客观的角色，相信中国现在是唯一可以能让这件事情和缓的关键角色吗？中国的立场和的作用是非常关键的，重要，很重要的，所以我们需要由中方来参与。好，来，我继续请教汪先生一个问题啊，在这个时刻当中，中国是不是在此时此刻应该扮演更有影响力的角色？比如说我们看到奥巴马就敦促中国应该向朝鲜施压，他在25号在会晤韩国的总统李明博聚会就说起中国，他说北京的奖赏坏行为、无视蓄意挑衅的做法是明显不会作效的，他也希望中国应该再拿出更具体的方式来向朝鲜施压，赞不赞成？在这个时刻，既然大家又把焦点放在中国身上的时候，应该再对朝鲜态度更加强硬、更加的施压，维护朝鲜半岛的和平与稳定，不光是咱们朝鲜的责任，也是包括美国和日本其他相关国家在内的共同责任。所以，美国作为当事方要中国来施压，这是有点勉为其难的。我个人，我想希望什么呢？希望在这个一个敏感时刻，各方都应该克制自己不理性的冲动，尽到自己维护半岛和平的责任，不要推给别人。客串你的分析的客串。奥巴马总统对于中国在这个问题上的立场已经有充分的理解，但是他在一些需要这样讲话的场合就要这样讲。我还是这样讲，也不要过度的去理解奥巴马总统这个说法对中国有什么多么不友好，我也不这样理解。中国呢，对这个事情有自己的看法，实实在在的、客观的，让各方都冷静下来，去不要把世界这个局势更激化，而它逐渐冷却下来，商量解决问题。像刚才说的六方会谈这种形式也好，还是首先由有关几方先谈起来也好，这样对解决问题更好些。我们期待中国的那个角色，就是那个给朝鲜那个当那个伴娘。就是改革开放了，那如果那个通过改革开放来慢慢的改变那个北朝鲜的那个体制内的那个封闭性，这样可能就是半岛的局势慢慢的那个缓和。好，谢谢。我们也就开发一个核武器，日本也开发一个核武器，就都有了，都发展核武器，这是要首先否定的。恐怕妥协不能只是美国的。不能把朝鲜看成一个完全的一个制变量。好像他在里边搞事儿，今后的四年对金正恩一点都好处都没有。朝鲜也不希望在目前这种新领导人要接班的情况下把事情搞得太僵。一壶一席谈，争论更加精彩。潍柴动力凤凰大事业，100年前绝世大船起航，它是工业革命的集大成者，也是底层移民居住自由与财富的缩影，它更是永沉海底的旷世迷局。100年后，废墟碎片再度打捞，它是人性极善与极恶的博弈，也是重压之下优雅依旧的生命礼赞，更是永恒的爱情箴言。泰坦尼克百年纪，星期一开始，凤凰卫视中央台。菲律宾拉拢越南联合军演，执意推动南海问题国际化，东盟峰会成为中国突破口，落实南海各方行为宣言成普遍共识，多国利益交织的博弈场，中国如何破解合纵连横的南海困局？欧派家居集团特约之今日看世界，星期一凤凰卫视中央台。就近期来说，我们会做对比，朝鲜上一次的发射卫星之后，你看按照它的时程表来看，你看09年的时候4月5号它是宣布成功发射了一枚人造卫星，到底是成功与否，这是大家自己去判断的。但是就在10天不到的时间呢，它宣布退出了朝核问题的六方会谈，然后重启了宁边的核设施。这次是引起国际比较关注的，就是你看再来十几天之后，朝鲜它进行了第二次的核实验。所以大家会想说，这上一次的这种布局的这种战略的方法，跟这次会不会它在发射了是卫星也罢或其他，它会不会有进行了是跟刚刚我们所看到的这些在进行核实验，会有下一步的铺陈的安排。光谦你的分析。不能简单的用过去这么内推。如果我们不想要把事情搞到这个更复杂化，或者形势更加这个大家感到更加纠结的话，那么各方都要为朝鲜半岛的和平与稳定做出最大的努力，而不是相反。其实解决这个问题很简单，说句实话。怎么简单？我们也就开发一个核武器，日本也开发一个核武器，就都有了。很简单的事，就是美国不让我们开发。就从你的内心深处来讲，你就很希望韩国来开发一个核武器嘛，当然啊，对不对？然后再让其他的国家再来骂韩国，
然后其他国家也在加入。双方都有了核武器，都就可以控制嘛，反正都不要用，是吧？都发展核武器，这是要首先否定的。再一个，我同意，就是不要简单的推断，这不可能是这个。现在的情况和这个当时的情况和形势不可同日而语，不可同日而语，不能简单的类推。斯乐如，我还是认为是其他的国家的毁营为主，对吧？如果就是美国、韩国这些国家的反应会是非常强硬的话，可能会导致了更多的损失，很多的后果。我也不认为这个将最近的事态会按照类似这种方式走下去。首先，我们不能把朝鲜看成一个完全的一个自变量，好像他在给这搞事儿，他实际上他也是受到环境的影响啊等等，他是一个互动的。刚才讲了嘛，如果韩国不那样的话，如果这有条件的，所以我们看一下下一步的这个朝鲜半岛的政治局势啊，下一步的政治日程，4月15日这个金正恩主席100周年诞辰。啊，然后朝鲜呢4月13日要开最高人民会议，啊，这个期间呢要发射这个东西，然后这个月还要开党的代表会议，4月25日还有一个人民军纪念日。韩国怎么样？今天两大事儿，4月11日国会选举。现在你看韩国的这个网站，朝鲜的事儿啊谈的很少啊，连篇累牍的都是选举现在，而且这个选情越来越复杂，已经不是党派和党派之间这种斗争，而是开始有火药味了。说哪个党派谁谁谁跟朝鲜有染，那越来越浓了。这是4月11日要有个结果的。这第一，上半年，下半年12月份有个总统选举。这两个事情你得放在一块儿看。所以说这个4月份呢，肯定是这样的。发完了，国际社会谴责，特别是韩国、日本、美国。过几天没事了。韩国自己还有事儿要做呢，这个，或这个选举之后，然后哪一个党选出多少个国会议员，按照比例又要选出这个比例代表，这个那个，还是有个影响。什么影响？因为现在这时刻北朝鲜做过这样的活动的话，现在韩国到底有利于谁的选情呢？韩国也有两，就是可以分两种党派，一个是保守派，一个是你是鹰派的。对，我家庭是军方的，啊。然后另外一方面是要开放的，就之前的金大中总统这样的民主党派。但是关键是现在这么做闹的话，韩国人都投票保守派，那今后的是支持李明博这样子的吗？对，那今后的4年对金正恩一点都好处都没有。从目前看呢，突然哪一个方面会构成一个破坏六方会谈的恢复这个趋势也看不出来。即使韩国的保守派当政之后，也未必像李明博执政的这几年以后这个政策，因为在这之前呢，李明博在执政这个过程当中已经出现了希望能和朝鲜的关系有所缓和的趋势。即使现在的执政党已经改了名了，还是这一派在执政，也会适当调整对朝鲜政策。朝鲜也不希望在目前这种新领导人要接班的情况下把事情搞得太僵。所以说我对形势还是比较乐观的。好，谢谢。来，我觉得吧，这个朝鲜这一次发射卫星必然会造成东北亚这个各国之间的不信任，像中国跟韩国跟日本，但是得益最大的可能就是日本，因为日本可以借机，就是他也宣称了，就是说可以去部署他的那个要反导弹，他这样可以扩充他这个势力范围，他那个和平宪法的紧箍咒就可以打破，他有这个目的。中国当然我觉得是利益是受损的。好，谢谢。来，最后表达你的一些感想好吗？对这个半岛的这个期许。来，叶飞莫夫。现在不能说是一个危机。我觉得是这是一个重新启动硫磺互探的一个最好的契机。好，谢。来，客川兄，请。彻底解决朝鲜半岛的纠纷问题很不容易，但是只要各方共同努力，维护半岛的和平和稳定是可以做到的。谢。佐藤千岁。为了朝鲜来说，就是维持自己的政权，他们必须用核武器的。那就这个现实，我们怎么那个处理呢？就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出发点。
要需要很长时间的。嗯，好，谢谢。先休。我发现我们媒体啊，对朝鲜的报道是不对称的，就是我们国内最大的这个报纸《参考消息》登载的有关朝鲜的报道啊，十有八九都是韩国，来自韩国，根子都在韩国啊。美联社据韩联社报道，就都是这个啊。但是大家要记住，韩国没有一家媒体在朝鲜有自己的记者站。第二，双方因为老敌对啊，很容易想象不会说朝鲜的好话的。我希望咱们媒体啊，更客观、更平衡一点。是啊。好，谢谢建议兄，乐如来补充最后的结论。如果我们不想看到美国在这个亚太地区发挥怎么那么大的作用，那么在从这个角度来讲呢，恐怕妥协不能只是美国的，恐怕是整个这个地区的其他的国家，也包括朝鲜。好，谢谢李杰。我想这里头呢，是美国要加大这方面的力度，因为美国和中国都是一个很关键的这个角色。在这里头，美国加大这个力度和作用的话呢，会把六方会谈进行得更好。好，谢谢蓝胜业。去年他们不过了70万吨的粮食，600多万人受了苦，也死了很多人小孩，我们都知道的啊。如果他们过得那么幸福好的话，为什么跑到中国来，跑到韩国来，就是饿死。我希望他们不愿意把那么大的资金投入到开发武器，先解决好他们国民的生活。谢谢。最后光先生，在朝鲜半岛的事态上，我想要讲两句话。第一，就是朝鲜要充分的考虑到周边国家对他发射活动的一些担忧；第二个方面，相关国家也要充分理解朝鲜对自己安全问题的关切，以及发展综合国力的愿望。谢谢的主嘉宾，谢谢您的讨论。我觉得这次我们所到的悬念是金正恩上台以来给全世界最大的悬念，几天之后就要揭晓了，是不是像我们四位的民间的六方会谈代表一致认同的，就是发射卫星的，期待如此，给他一次机会，让他在世界上证明一次朝鲜的新的形象，一次透明的客观的发射。但是相对的，最后你也可以发现，我们这次特别选了一个笑嘻嘻的金正恩，朝鲜半岛永远是个连续剧，请让我们拭目以待，下回见，谢谢。